移民美国你后悔吗？你来谈谈。这个问题问得特别好。嗯。当然了，我跟那些老华侨啊、老移民来讲呢，可能我的时间比较短啊，感受还没有很多这些老华侨这些前辈多。我就简单的谈一下我短暂来这美国几年的生活和感受啊。因为我是从中国北上广这种大城市啊，南北方都待过，然后来过。当然我的专业我的工作也比较特殊哈。来到美国这几年啊，让我最大的感触是我在这儿待比较舒服。它舒服在哪儿呢？首先第一点啊，这就不用说了，美国是比较自由的，比较民主的，那有什么想法我是敢说的，包括在教育上，包括在政治上，我也敢发表我的言论啊，这是第一。第二是还有一个，就是为什么说它比较舒服呢？最重要的就是我觉得在美国人和人之间的相处都是互相尊重的，嗯，然后呢人际关系也非常的简单啊。当然了，中国虽然说近几年发展很快哈，但是我觉得中国的酒局文化到现在还是比较浓厚的啊。当然了，比较中国就是个人情社会、关系社会，所以我觉得在美国很开心的是交到了很多跟我一样比较简单啊真诚的朋友，做自己喜欢做的事儿。在美国只要你不懒够勤快，我相信你可以能完成你心目中想达到的标准啊。这一点是我觉得我目前来美国这几年感受这个最真心最大的感受。那就没有一点这个后悔的想法吗？你看国内现在这个有吃有喝娱乐各个方面都非常这个丰富多彩，嗯，咱们在美国这些特别是搞文艺的哈，嗯，在国内也是搞文艺来了之后生活很单调，嗯，有没有过后悔？对，您说也是说在点上了哈。那么在中国呢，它的比如说茶余饭后，它的娱乐场所比较多，比如说像我说的酒吧文化、KTV 文化，相对来讲，在美国生活是比较简单的哈。有可能平时大家生活都很忙，几个朋友约起来真的是要看档期的，约好时间的。嗯，那刚才您说是无不无聊。首先第一点，来美国锻炼了我的独立性啊，首先在餐饮方面、习惯方面，那不方便可以学自己做，对不对？在其他方面，我觉得美国人我最欣赏的是他对家庭的文化、对家庭的概念很重，这就是我非常喜欢的文化之一啊。我觉得家人就是应该要重视家庭的氛围，过年过节包括全家人生活在一起的这种家庭感啊。当然这一点是比较感染我的。然后还有什么问题？还有就是你觉得因为咱们这些人都是过去在国内搞文艺的，因为这边的生活圈子呢比较窄比较小，所以呢我们会不会有一种脱离生活了嘛，就是跟打交道的人少了，积累就会少，社会的这种阅历就会不像在国内一周之内发生的事儿，那就是比这儿要多个10倍20倍，你积累的东西就会多，那在你创作的时候啊就会更加丰富起来。但是在这边就很单调，你对这个事儿怎么看？特别是国内文艺做搞文艺的这些人到了美国之后能找着自己的定位吗？您说的是有关于从事这个行业的平台包括定位问题。首先呢，我们华人在美国，首先我们是华人圈本来就不是主流媒体了，主流群体了，这一点是大家不可否认的哈。当然了，虽然我们不是主流层次，但是我觉得我们华人的力量在美国足够可以形成我们自己的一个圈子，包括我们自己也有很多的节目舞台或联谊的一些晚会，我觉得这也是我们平时大家感受生活包括交友的一个非常好的平台当然在这种平台上我会觉得更加舒心一点，因为它没有太多的设定没有太多的规定，也不会反而是觉得很舒服很舒服，也不会直播，也不会
怕说错话呀，唱错词啊，我觉得这一点，因为我觉得主要是生活，主要就是开心。嗯，